NBA 通过 TNT 公布了2023年盐湖城全明星首发名单，勒布朗比詹姆斯自 NBA 全明星改制以来第六次担任全明星队长，19次入选全明星，追平贾巴尔的历史记录。此前詹姆斯全明星队5胜0负。西部其他四位首发，西安比威廉姆森、尼克拉比约基奇、斯蒂芬比库里和卢卡比东契奇，东部扬尼斯比阿德托孔博利亚凯文比杜兰特担任全明星队长，这是字母哥连续七个赛季入选全明星。其他四位首发是杰森比塔图姆、凯文比杜兰特、凯里比欧文、多诺万比米切尔。东西部票王将担任全明星队长，首发位置则由球迷、媒体、球员共同投出，其中球迷投票占 50% 比重，媒体和球员各占 25%。 全明星替补阵容将在2月3日公布，全明星赛将在2月20日举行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